明报社评：中共十九届五中全会昨日在北京落幕，会议通过了《中共中央关于制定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第十四个五年规划和2035年远景目标的建议》，该建议全文尚未公布，详情在北京今日的新闻发布会上了有进一步的披露。仅从五中全会的会议公布可见，中共对当前世局国情的判断较为审慎，因此在今后五年的经济社会规划中锁定目标低调务实，将安全发展提高到前所未有的高度，对国防建设首度提出建军百年奋斗目标，甚至强调练兵备战的口号，但对未来十五年发展规划目标仍然雄心勃勃。苹果头条：美国国务院周四谴责香港警方以国安法拘捕前学生动员召集人钟汉林，形容有关行动应受谴责。国务卿蓬佩奥周四发声明，要求香港释放被捕人士，力斥中国残酷地违反了香港自治的承诺。蓬佩奥周四透过务院发表声明，指美国强烈谴责港府拘捕和扣留三名学生民主人士，并要求香港当局立即释放仍被拘留的人士。声明指，由北京控制的香港政府持续打压异议、压制民意，并出于政治目的使用执法手段。东方政论：特区乱象如麻，港府民望低残，根本原因是官僚怠政失职，是非颠倒。申诉专员公署公布主动调查报告，狠批食环署监管外判清洁服务不力，部分外判承办商在过往服务表现评分中仅得零分，一样成功中标，证明监管机制形同虚设。其实申诉署需要主动调查的混账部门岂止食环署，本部独家揭露的西贡双狮湾村土地乱象堪称无法无天，激起全城哗然，地政总署、规划署、环保署皆难辞其咎，申诉署不彻查不足以平民愤。星岛社论：中国共产党第十九届中央委员会第五次全体会议五中全会昨天在北京闭幕，审议通过了第十四个五年规划和2035年远景目标的建议。全会提出十四五期间要把科技自立自强作为国家发展的战略支撑，加快建设科技强国，坚定不移建设制造强国、质量强国、网络强国、数码中国。科技成为未来十五年发展的主线，到2035年基本实现社会主义现代化，关键核心技术实现重大突破，进入创新型国家前列，人均国内生产总值达到中等发达国家水平。经济社评：因应国际形势巨变，中共十九届五中全会制定新战略，提出立足国内，以双循环和科技自立自强作为战略支撑点，应对百年未有之大变局。香港在这新形势新格局下，要发挥既有金融和专业服务优势，为国家打造科技经济强国出力。五中全会作闭幕，审议通过十四五规划及2035年远景目标建议。前者目标是要经济产业链取得新成效，朝向高质量持续发展；后者是要在2035年实现社会主义现代化，经济和科技实力进入创新型国家前列。女士的头发不够强硬，男士又有中年危机、地中海的烦恼，找啱一只洗头水是很重要的。要激活毛囊，控油去屑、固发、育发、防脱发，我们推荐韩国 JW 洗护系列。